这其实是一个拜登政府精心编制精心打造的对华战略竞争的重要工具。那么这个倡议本身究竟怎么解读呢？我个人认为，首先呢，这是一种美主台从的这样一种倡议它体现更多的是美国方面的利益诉求。比如说，他提到了在这个贸易便利化方面，台湾方面要给予更多的这样一种便利措施使得美国的产品能够更加顺畅地进入到台湾地区。另外呢，它还涉及到，比如说这个在法律法规的这个透明度方面这实际上也是对台湾地区提要求。那么其实呢，还有一些其他方面，比如说我们农业方面，是不是会有更多的美国的农产品进入到台湾地区？台湾当局都是完全配合的这样一个角色，因为美国方面希望利用这样一种贸易倡议来进一步实现对台湾地区经贸乃至高科技产业的操纵。